在约翰福音的21章，耶稣跟他的门徒吃了一顿海边的早餐。在那里，耶稣做了几件事情。我们也从约翰福音的21章里面，我个人觉得有3段的部分值得我们一起来思考。在我们人生前途，我也最近也常常听到很多人对很多的事情，对自己的前途，有时候我们感到彷徨，感到迷惘，或者我们不知道到底上帝怎么带领我们，或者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我们一直不断的提醒，前2个礼拜我们讲到也提到，上帝有时候不是在乎你为他做了什么，上帝更在乎的是你跟他的关系。上帝在乎我们跟他之间的关系是否真的建立，可能会大过你为他做了哪些事情。当然这是互相的，相辅相成，但是更重要是关系的建立。包括我们信耶稣得永生，这是一个关系的建造，不是来信基督教，不是入到基督教，不是进到基督教的环境如此而已，而是真正的你跟主的关系。你真的认识神吗？你真的跟他有关系吗？所以求神帮助我们，不断的我们透过这样的方式他在讲道的当中给我们大家一些的提醒，也给我自己一些的提醒。所以这个故事是发生在这个提比利亚海其实呢它有很多的名称，其实都是同一个地方，或者叫加利利海，或者叫做这格尼撒勒湖，其实都是一样，只是它的背景在哪个地方，它的称呼那里就不一样。所以呢其实呢都是加利利海，感谢主。所以呢我们一起来读这段圣经，预备来。这些事以后，耶稣在提比利亚海边又向门徒显现，他怎样显现记在下面。有西门彼得和称为低图马的多马，并加利利的迦拿人拿但业，还有西比泰的2个儿子，又有2个门徒都在一处。西门彼得对他们说：“我打鱼去。”他们说：“我们也和你同去。”他们就出去上了船。那一夜并没有打着什么。天将亮的时候，耶稣站在岸上，门徒却不知道是耶稣。阿们。有没有觉得这个场景很熟悉，跟路加福音第7章很熟？有没有路加福音第6章路加福音那一段就是耶稣第一次跟门徒他们来互动，在见面的时候，耶稣在那边，他们也是整夜劳力，打不到一条鱼，但是耶稣，而且他们已经准备休息了，在洗网了，但是耶稣叫他们把船再拉出去，然后下网在水深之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从这段的圣经里面，我们可以看到一件事情。过去当我在解读这段圣经的时候，我们都把彼得好像解释的不是很好，就说彼得不务正业，对不对？耶稣他已经跟了耶稣3年了，为什么耶稣已经复活了？他刚刚读的圣经说，这些事以后，就是第一件事情，就是耶稣复活的当天，去到门徒的当中，向他们吹了一口气，叫他们受圣灵，还问他们说：“你们有吃的没有？”第二件事情是大概隔了1个礼拜之后，多马跟他们在一起，耶稣再一次向他们显现，叫多马来，你来摸摸看，你来看，你来摸。好，这件事情，所以等于第2次，耶稣连续2次向门徒复活显现了。所以在这些事以后，彼得他应该已经很清楚知道耶稣已经复活，而且他还跑去坟墓那里看，有没有记得吗？所以他已经很清楚知道耶稣复活了，他应该清楚明白，他们现在就是要传福音，就是要开心欢喜，然后告诉人家宣告耶稣复活了。居然彼得跑去说：“我打鱼去。”所以过去我在解释，或者我听过很多人解释的时候，对彼得都不是很好的评价。但是在这个礼拜里面，我从一些的讲道，从资料里面，我发现，好像不是这样。好像上帝他留了一个空间在圣经里面，约翰福音的最后1章最后2节里面，就是这一章的最后2节说，耶稣另外做了很多事，耶稣另外讲了很多话，但是没有记在圣经里面。如果全部记下来，就算所有的书都记载不了。所以圣经66卷1800多章，
目的就是让我们能够认识神，它的方向就是认识耶稣是基督，得着这个永生的生命。所以有一些的空间，上帝把它留着，可能透过这个过程，让我们跟神之间可以有更多的互动，也让我们基督徒我们可以有智慧去思考。所以这个礼拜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说在这个过程的里面，我们先想到一件事情，彼得他是很积极的，他说我打鱼去，因为本来彼得是什么人？他本来就是一个渔夫，不是吗？那是他的职业。他如果说我打猎去，那可能真的不务正业，对不对？他说我打鱼去，那是他的职业，他本来的工作。所以呢，我们要了解明白一件事情，我们有时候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有时候我们会觉得困惑，对不对？有没有？会不会觉得很困惑？我有过一段时间，几个礼拜的时间，我也觉得很困惑。我说上帝啊，为什么你把我带来这里，然后让我遭遇这样的事情？我每天去到海边，坐到海边，在那里吃早餐，吃完早餐之后，我就在那里发呆，看着海发呆。我不知道我接下来的下一个脚步应该怎么走，下一个方向要往哪里去，要怎么办，我真的不知道。我只有问上帝说，上帝啊，为什么？我好像有听过别的牧师他们有这样的见证，所以上帝就很大的使用他啊，难道你也要这样用我吗？但是我后来发现上帝的道路带领也不一样。所以各位，在这个时刻，彼得其实他并没有很清楚听到上帝对他说什么，耶稣告诉他要做什么。所以有时候我们也会面对到这样人生脚步，或者我们属灵的走的过路程的当中，有时候可能也是会这样的。你想想看，约瑟其实也是如此。约瑟不是做了2个梦吗？有没有还记得吗？约瑟做了2个梦，一个梦讲到这个爸爸妈妈也会向他跪拜，一个梦讲到这个兄弟都会来向他跪拜。然后呢，然后其实就从圣经的记载里面就没有了。然后就是他被卖了，有没有？好，再来就是我们知道，在波提乏的家，好做奴隶，再来呢去了监狱，关了几年之后还被忘记，有没有？好，那个酒政忘了他，把他忘记了，然后再来过了几年，他才被提出来，因为法老做了一个无法解的梦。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并不是告诉约瑟说：“我跟你讲啊，现在做这个梦啊，然后过2年啊，你会被卖。”然后卖了之后，你会去谁家？去谁家之后，你要注意你的老板娘啊，你的老板娘会觊觎你的美色，因为你是小鲜肉，有没有？然后呢，再来呢，你会被卖，你会被关到监狱，再做几年，还会有一个人，那个人叫酒政，你记得他，好，他会忘记你。上帝是这样告诉他吗？没有，他只有做了那2个梦之后呢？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也许让我们一起来思考一下，我们更需要的是把神的话放在我们的心里面。所以，约瑟在整个过程的里面，我们知道，感谢神，他成为我们一个很好的榜样，也成为我们很好的一个学习的对象。就是他遇到各种的状况，在他的状况里面，他都是做最好的，对不对？这是事实。他都做最好的奴隶，好做最好的囚犯，是不是这样？阿们，感谢神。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上帝不是 GPS， 他不会告诉你前方50公尺向左转，然后准备右转，有吗？好，甚至有时候 GPS 还会告诉你向左急转弯，有没有？好，没有的，我们的上帝不是这样的。但是很多基督徒误解了，一直把上帝当成 GPS， 抓。最好每一步都告诉你清清楚楚，这一步往前走10公分，再下一步走20公分。不是的，上帝不是 GPS， 一起说上帝不是 GPS。他不是 GPS， 他一个脚步一个脚步一直告诉你，你小心哦，明天你回公司的时候一句话都不要讲哦。好，因为有人拿录音机录你的话，上帝不会这样告诉你。但是我们要有一个信心的期待，在特别的时候，上帝会有特殊的帮助跟带领，阿们。因为他是
超自然的神，他是超越环境的主。阿们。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其实他们回到这里有没有错？没有错。为什么？因为在马太福音，我们如果参照来读的时候，就知道一件事情：耶稣复活的时候，有跟那些妇女讲，有几个妇女也记得吗？然后耶稣就告诉他们说：“你们去告诉我的门徒，叫他们去哪里？去加利利。回去加利利之后，他们会看到我。”所以耶稣其实只有这样的指示，而且还不是直接的指示，是透过妇女来指示他的门徒。所以简单讲一件事情，就是说在这个过程里面，耶稣我们知道他逾越节死，然后第3天从死里复活，然后复活之后有40天向门徒显现，跟他们在一起，等等等等这些的过程。50天之后就是这个叫做五旬节，圣灵降临在他们身上，对不对？但是在这个过程里面，其实耶稣有一些的可能中间他去找了其他的人，或者耶稣做了什么事，圣经没有记载，我们不了解，我们不明白。但是让我们学习，圣经也是这样，上帝不是每一个时刻，今天晚上你要朝东睡，明天你要朝西睡你今天晚上要吃鱼，不要吃肉，上帝不会跟你讲这个。圣经要告诉我们，圣经给我们就是要让我们学习，用我们的智慧，用我们的头脑去分辨我们应该做什么事。或者简单讲，上帝救我们，不要我们成为一个木头人。最近不是很夯吗？1、2、3木头人，对不对？上帝不要你做木头人，一起说，上帝不要我做木头人。上帝不要控制你，上帝要我们成为一个会思想的人。我们学习，我们要不要顺服？我们不要依靠，甚至我们有时候做错了，我们会反省，会悔改，做一个自动自发愿意来到上帝面前。上帝要我们成为这样的人，他不要你成为一个木头人，每天读开玩笑，每天读背主导文背3次，早晚背3次中午背5次，什么什么，然后你就怎样？不是的，上帝不要你这样子，上帝要你爱他。什么叫爱他？爱他就是自动自发的，自然从你内在生发出来的。上帝要我们学习，我们来爱他。所以有一个圣经，这个是保罗在哥林多前书第7章，他讲很多，但是我们只读这2节。来，无论如何，要照主所分给个人的恩赐和神所召个人的情况生活。我在各教会里都是这样规定的。个人蒙召的时候是什么身份，仍要守住这份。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在当时在他们的生活的背景里面是有奴隶的，所以他也谈论到，如果你是一个奴隶，当然如果可以你脱离奴隶的身份。所以为什么我们下一卷书要查腓利门书？因为腓利门书本来就是一个奴隶，但是他逃跑，本来在当时应该就是死刑的，可是有一个过程，他信了耶稣等等等等。所以保罗在这边提醒我们一件事情，如果你现在是一个犹太人，当你信了耶稣之后，你就继续做你的犹太人。你不是犹太人，你信了耶稣，你就做你不是犹太人本来的身份，不要想去受割礼，然后我来做犹太人。其实简单讲就是这样，就是你什么身份你就守住那个身份。你现在是单身的，你就好好的做单身的人。你现在已经结婚了，不要结婚，不要单身了想结婚，结婚了想单身。其实保罗在这哥林多前书第7章谈了很多类似这些的问题。其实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要操练我们的思想，操练我们的意志来顺服上帝。可是很多时候基督徒我们却是希望上帝顺服我，很多时候我们的祷告就是如此，对不对？我们祷告就是上帝你要顺服我。我相信有特殊的状况，特别因为那是我们个人蒙召不一样的独特的恩赐恩召，不同的时间上帝给你的恩典可能不一样，但是绝大多数里面应该是我们顺服上帝，上帝听我们的才对啊。
啊，不，我们听上帝的才对。对不起，你看啊，你看连我讲都会这样，下意识都讲出来。所以你看到没有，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真的。很多的人都是要上帝顺服他。我们的祷告里面，你自己回想一下。所以为什么这2个礼拜，我们刚好顺着朱牧师的教导，我们多一点的在方言里面的操练，原因也是这样。我们更多的在灵里面的祷告，不只是在悟性的祷告。悟性绝大多数都是我们自己的想法，我们自己的想要，我们自己的渴慕，对不对？但是我们有多少是真的顺从神？所以保罗在这边提醒我们，在我们刚刚所读的圣经，所以有一群啊，这个解经家就讲这个彼得其实他做的是对的。为什么？因为他不清楚耶稣跟他讲什么，没有，耶稣没有跟他们讲什么，至少圣经没有记载，只有告诉他们说去加利利等。还有后来有一个时间，他们去了这个耶稣约定的山，而且还不知道哪一座山，就是说耶稣约定的山，所以他们去了那边，见到耶稣，耶稣给他们大使命，告诉他们说：你们往普天下去传福音给万民听，等等的，就这样而已。所以耶稣没有给他们什么明确的指示，没有告诉他们，甚至后来耶稣升天的时候，耶稣在那里也告诉他们说：所以你们要回去等多少天也没讲，对不对？只是叫他们回去等。所以500多个人看见耶稣升天，最后在那里祷告，得到圣灵充满，只剩120个人，对不对？保罗讲的，看见他最多有500多个弟兄，还不只是这个姐妹没包含。所以你可以看到，上帝在我们人生里面也是这样。彼得他做他该做的，他遵守，所以也就是各位弟兄姐妹，有时候我们闽南话叫做假蛙来看蛙蛙，有吗？你自己在吃排骨，看别人的鸡腿，很多基督徒也是这样。我们的生命，我们不愿意好好的守在我们的本分里面。我个人在教会的建造的这2年多的时间，其实有很多找我出去服侍的机会，甚至找我去教课，找我去讲道或者等等服侍，但是我都几乎都拒绝掉。只有少数的，我有特殊的原因，所以我参与跟他们一起服侍，去他的教会讲道。好几次他们找我说：黄牧师，你来开课，帮我们开课。我说：对不起，我要照顾教会，我要建立教会。不是我不能去，不是我不会。其实我很喜欢，我非常开心。但是我觉得现在我应该做的是，在教会好好的安顿，在教会里面好好的守在这个位置。虽然很多人说呀，你们也没多少人，是感谢主，我们没多少人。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主的同在，我们就是多数。阿们。就算我们这里有3万人，如果没有上帝的同在，我们这里只是一个社团，叫做房角石社团。但是我们是教会，我们是神的家，我们要有神的同在。阿们。所以我相信我们现阶段所做的一件事情，就是像彼得一样，他没有很清楚，他只是大概知道一个方向，但是他每天他总不能坐吃山空嘛，对不对？所以他做什么？他做他该做的，我打鱼去。反而我在想，另外那4个人跑去哪里了？我还考虑，奇怪，这4个人是不是会不会马太又跑回去收税了？我不知道，因为马太本来是一个收税的人嘛，他回国税局去上班去了吗？不知道，等等，不了解，这是我个人的解读，只是用一个。但是你可以思考一件事情，就是在我们人生里面，很多时候我们都很希望很清楚，知道到底下一步要怎么做，如果清楚就好了，对不对？但是很奇妙，就是我们基督徒都是往前看，都好像没那么清楚。但是回头看，哎呀，原来就是这样啊！这是我从另外一个牧师那里听到的，常常就是这样，连建立教会的过程也是这样，我们人生的道路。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不要胡思乱想，不要想一些有的没的。好，闽南话一个有康无胖，好，是吗？是这样？有康无顺，
就是说不要胡思乱想，要想你就好好的想圣经，你把圣经拿来默想圣经，读圣经。好，所以个人蒙召是什么身份，就守住这身份。所以为什么我们的教会，我们不特别去过那些这个叫做以色列的节期，那是用来纪念。真正以色列的节期，现在对我们来讲是做什么？就是知道每一个节期都是代表耶稣基督，都是指向耶稣基督，都是指向上帝的救恩。阿们。所以有人在网络上还在那边吵，现在是5782年还是5783年？现在是什么月份？还有人说那个月份不能用，因为那个月份是什么？哎呀，这些对我一点都影响不大。为什么？因为如果你没有信耶稣，你把那月份研究得清清楚楚，那个是什么被掳的月份，那个是什么月份？你研究这些做什么？我要问的是，你信耶稣了没有？你今天有没有上帝的救恩？你有没有上帝的喜乐平安在你里面？还是你把这些都研究得一清二楚？今年是5783年的第42天，假设你能够研究到这么清楚，但是你没有信耶稣，有意义吗？所以我再说一次，这段圣经其实很简单的，它的意思就是提醒我们，就是我们要过一个正常的基督徒生活。你该读经，该聚会，该祷告，甚至说你该睡觉，你该工作。如果你是阿嬷，你就好好带孙子。对不起，不是阿嬷只能带孙子，我不是那个意思。我说一般很多状况不是说请阿嬷阿公帮忙带孙子，有没有双薪家庭嘛？对不对？所以白天你帮忙带孙，那你就好好带孙子就对了。阿们。如果我们是该工作，我们就好好去工作就对了。如果我是家庭主妇，就好好洗碗，好好洗衣服就对了。如果我是学生，好好读书就对了。就像彼得一样，当他不清楚不明白上帝对他的呼召，对他的带领的时候，他就去打鱼，因为那是他的身份，因为他本来就是一个打鱼的。我们不知道他们回去了多少天，因为40天里面真正记载的只有几天而已，对不对？所以那几天做什么呢？每天在家里等吗？等有天上有掉马拉？没有啊。所以他们需要去打鱼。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过一个继续在我们的生命，如果你能够过好你现在的生活，你发现很正常的，上帝一定指引你前面的道路。因为义人的脚步是被耶和华所立定，他所行的也必蒙主的喜悦。阿们。所以不要怕你的将来会不会黑暗，你的将来不会黑暗，你的将来会越来越光明。阿们。因为圣经说，义人的光要如同黎明的光，越照越明。哈利路亚。阿们。所以不要现在不安于现在，又对未来的无知，然后就带来很多的恐惧。很多基督徒也活在恐惧里面，很多基督徒一样没有平安。为什么？因为他不安于现状，他当然没有未来的平安。我们的主是昨日今日直到永远没有改变。阿们。所以好不好？求神帮助我们，好，让我们能够在现阶段里面，我们好好的先守住我们应该做的。我们该好好的聚会，该好好的学习服事，该好好的参加小组，该好好参加各方面的这些的侍奉等等，我们就好好。所以我刚刚讲了，不要你现在在这个身份，你就期待那个身份，到了那个身份，你又期待那个身份，有没有？这样做什么？彼得不是的，彼得当你看他该做的时候就去做。所以还有一件事情，在我们的人生里面也是这样。亲爱的弟兄姐妹，有时候我们很多基督徒常常会这样的问，或这样的想，甚至有时候我也会，如果我们去做一件事情不顺利，我再说一次，如果你正在做一件事，好像感觉不顺利，然后你就说，哎，这不是上帝的心意，有没有？我们常会这样想，哎呀，如果不顺利，这一定不是上帝的心意。真的是这样吗？你想一下，保罗跟希拉，保罗在哥林多在使徒行传内不是讲到保罗想去哪里讲道，有没有？然后呢，圣灵就1次、2次、3次、4次，如果你算那个地名，总共7个地名。
最后呢，才在夜晚看到一个马其顿人说：“拜托你来。”然后他就知道，哦，原来上帝不要我们这样子，什么亚西亚、美西亚，怎么佛吕加，怎么等等，上帝不要他们去，上帝要他去马其顿，所以他就去了。结果我先跟你讲结果好了，结果就是保罗跟希拉被打，关到地牢，上了木狗。嘿，上帝不是叫他去传福音吗？他们两个也不是去夜店啊，对不对？他们两个也不是去火锅城吃火锅啊，没有啊，也不是去享受啊。他们两个是去传福音啊，而且也有一些果效啊。可是结果是什么？被打，还被关在地牢里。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基督徒不要常常站在一个天真的想法，就是照我的想法就是这样安排，这样就对了。不是的，因为上帝的意念、上帝的道路都高过你，高过我。阿们。所以让我们来学习更多的顺服他，像彼得他们这样，该做的时候该去打鱼就去打鱼吧。但是感谢神，那件事情之后带来更大的复兴。阿们。所以狱卒全家信主，然后很多的这个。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时候上帝给我们可能只有给我们一个方向、一个目标或者一个意向，就像保罗一样，上帝在他去大马色的路上光照，耶稣光照他，有没有说你逼迫为什么逼迫我？然后保罗改变，他一路其实很多的事情。上帝没有那么清楚告诉他，甚至有人告诉他说：“保罗啊，你不要去罗马，不然你会死在那里。”可是保罗什么定义要去？因为什么？因为他说我没有违背从天上来的意象，就那一天看到那个意象，就带领驱动他这一辈子走完他最后的路程，而不是上帝告诉他保罗左转，保罗右转，没有。所以这个让我们有一个思考了，就是在现在的环境里面，在这种各种多元所谓的自媒体，所谓各种的这些媒体等等的这种的那个，带来太多的资讯，是有时候我们甚至对了，我要提醒一下在教会几个群组里，慢慢的我发现有一些图案那个图案是从全能神教会来的，好，要很小心哦。你不要以为你传那些早安啊、平安啊，有一些图，连那些图你都要注意。我已经发现，我在我们某一些群组里，我有发现1-2次。好，所以呢，还有注意我们不要随便传消息类的东西在我们的群组里。我知道大家都是好意，没有人是恶意的，没有人恶意散布不对或者错误的事情，没有，绝对没有。但是我们要很小心，尤其是消息类的，我们要注意保守，让我们能够真正学会去分辨之后，然后我们才来彼此分享。好，所以呢，这个我额外提醒没有在我预备里面，但是真的是我们要学习这样。所以请注意了，彼得没有浪费他的时间在那里守株待兔，在那里等待有谁能够来告诉他我下一步要怎么走，没有。他甚至没有在那里说耶稣赶快再来。有一个人开玩笑，因为他欠债，所以他说耶稣你赶快再来，你来了我就不用还债了。错误基督徒的概念。好，耶稣来了，你不用还他的债，但是耶稣会算你的账。好，那个时候更痛苦。好，所以要记得耶稣来会算账的耶稣不是白白的来而已。所以如果我们做任何事情都尊主为大的时候，你会发现你每一件事情都是很开心的，你每一件事情都是走在神的旨意里面的。好，该睡觉你就去睡觉，该吃饭你就吃饭。好，该欢喜该快乐你就去欢喜快乐，如果那是上帝赐福你的。好，所以圣经不是也讲吗？享受劳碌得来的是什么？最棒的。你能够享受，你如果劳碌得来，你却不能享受，那你就很惨了。好，感谢主。所以呢，求神帮助我们。继续了，我们往下看第5节说，耶稣就对他们说：“小子，你们有吃的没有？”他们回答说：“没有。”耶稣说：“你们把网撒在船的右边，就必得着。”
他们便撒下网去，竟拉不上来了，因为鱼甚多。耶稣所爱的那门徒对彼得说：“是主。”那时西门彼得赤着身子，一听见是主，就束上一件外衣，跳在海里。其余的门徒离岸不远，约有200肘，就在小船上把那网鱼拉过来。他们上了岸，就看见那里有炭火，上面有鱼，又有饼。耶稣对他们说：“把刚才打的鱼拿几条来。”西门彼得就去把网拉到岸上，那网满了大鱼，共有153条。鱼虽这样多，网却没有破。所以弟兄姐妹，你可以看到一件事情，耶稣很有趣哦。耶稣复活跟门徒第3次见面，就2次问他们说：“你们有吃的没有？”吃饭当然对我们很重要。上帝眷顾你，一起说：“上帝眷顾我。”我相信在这里表达的，耶稣用这个最简单的表达：你们有吃的没有？他们第一次，他们在害怕，关在房间里，怕被抓，也像耶稣一样被抓去钉十字架。他们害怕，耶稣来的时候，不是跟他们说不要怕，不用怕，我现在复活了，不用担心，我刀枪不入了。耶稣没有讲这些，耶稣说什么？愿你们平安。然后你们有吃的没有？在这里，他们一夜劳力，辛苦劳力，赚不到钱，就像开玩笑，我以前开过店有时候整天没有客人，或者客人进来转一圈，看又出去那个心情多低落。所以如果一天呢，我们讲没开市，对不对？那他们就是这样的，劳碌一天，而且他们这是体力活，还有生命危险，因为在水上。一夜没有毛利，没有任何的获得。耶稣没有说：“你们还好吗？辛苦啦，辛苦啦。”没有，耶稣说：“你们有没有吃的？你揶揄我吗？你故意气我吗？你没有抓到鱼，你还故意问我说有没有吃的？不是的，耶稣顾念我。好不好？一起说：耶稣顾念我。”耶稣顾念我们，亲爱的弟兄姐妹，在我们最平凡，在我们最疲乏、最缺乏、最没有的时候，耶稣顾念我们。他们跟耶稣之间的距离，那里说200肘，大概就是100公尺左右，大概。好，所以有一点距离，但是又不是太远。讲话，不知道为什么他们那么厉害，讲话可以那么清楚。但是呢，简单讲，圣经耶稣教导我们的主导文，就是告诉我们其中一句祷告说什么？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不要难过，不要忧伤。在我们有缺乏的时候，你要知道耶稣顾念你，耶稣顾念我们。所以，我们也学习去顾念有需要的人。当我们这么做的时候，白白得来，白白舍去，上帝会把更大的祝福临在我们生命的当中。所以我再说一次，你不要常常现在站在这个位置，但是呢，你却一直看别的位置，这样子我们不会成功。我们要学习安稳在我们现在的位置。你是什么身份，你就住什么身份。如果你有缺乏，上帝会告诉你，上帝的恩典够我们用。阿们。神的恩典一定够我们用的，神的供应，神的圣经说没有见过义人的后裔乞讨的，所以不只是你自己。所以为什么我常常跟老人家传福音的时候，告诉他们，你信主耶稣之后，不是只有你自己上天堂，从你开始，你的子子孙孙都一代一代，一直到耶稣再来的时候，怎么样都要蒙福。不是只有你自己蒙福，自己上天堂而已，你的子子孙孙都要蒙受上帝的赐福，从父及子，直到千代。阿们，哈利路亚。所以弟兄姐妹，让我们更多的能够来学习，来思考。彼得在这个事情上面，你有没有发现，耶稣其实早就预备好东西了，在岸上，有没有？他们看到有饼、有炭火、有饼、有鱼，所以其实耶稣早就预备好了早餐，当然是超自然的预备。但是耶稣还是仍然叫彼得去拿几条刚刚打上来的鱼。所以，亲爱的弟兄们，你们看，上帝要我们学习顺服，跟他。彼得也可以说：“这里已经有吃了，你已经烤好了，
那个鱼还要抓上，还要刮鱼鳞，还要抬，闽南话叫抬，对不对？就是要把这个弄干净，是吗？没有，耶稣已经预备好了，弄干净了，早就有东西吃了。可是耶稣还是要叫他，所以也是叫我们的生命里面有一些东西是我们自己要负我们自己的责任。我们人生的责任，你要负你自己的责任。所以你看到没有？其实耶稣这是第3次才向他们已经是第3次向他们显现了，对不对？所以简单讲说，彼得在这个过程虽然已经知道耶稣显现，但是不像过去是几乎24小时跟耶稣在一起，他们随时可以问问题，随时可以发问，甚至很多事情耶稣主动就会做完，他就会完成它。但是感谢主，我们在这里也看到一件事情，约翰他是一个很敏锐的人，有没有？其他的门徒都还没感觉，只有2个人最有反应。一个是约翰，当他拉鱼的时候，他突然过去的属灵的经验，他记得那一次他们也是这样，一个晚上没有收获，但是他们拉鱼的时候，他突然想，上次也是这样。嘿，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有没有培养你属灵的敏锐？圣经里面，尤其我们最近在读的这些旧约的先知书里面，常常提醒他们，他们看见，他们走在神，他们活在神的祝福里，可是他们却感受不到，他们却不明白，却不了解。何西阿书里面讲的更惨。所以你看到没有，亲爱的弟兄姐妹，有时候我们生活里面，我们会觉得好像上帝，我们怎么主啊，你在哪里？我怎么看不到你？其实不是你看不到他，是我们觉得应该要让我看见，我才会安心。最好在旁边牵着手，最安心，对不对？好，不放弃，但是没有的。哈利路亚！所以约翰他有这样的敏锐，一个属灵的敏锐，而彼得也更厉害。彼得他还是，你看他的个性，就在一听到是主，他马上有回应，马上衣服。可能他们男生嘛，男人可能就很，而且在海上很简单的，但是他想要去见主，赶快拉一件衣服绑一下，啪跳下去就开始游了。为什么？他急着要去见主。弟兄姐妹，在你人生最无助的时候，在你人生最困难的时候，在你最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都是上帝来找我们的时候。所以不要担心，如果你觉得你在黑暗里面，你要记得，在黑暗的里面，神的光要来照你。耶稣说：“我是世界的光，跟从我就不在黑暗里面走。”这个早餐吃得很有意义。当他们在这个过程的当中，我们每一个人虽然对主的回应不一样，可能我们信主的年日也不一样，可能我们属灵的敏锐也不一样，但是感谢神，我们有同样一位主，哈利路亚！他渴慕你可以跟他建立更美好的关系，他渴慕你可以更寻求他的面。所以在这个早上里面，耶稣跟他们一起在这里海边吃了这一顿的早餐我们知道，当然他们都吃饱了。接下来就是第2个重要的部分，耶稣跟彼得之间的对话。我们知道彼得在耶稣被卖的那个晚上，他拍了胸脯告诉耶稣说：“大家都离开你，我绝对不会离开你。”可是就在那个晚上鸡叫以前，他3次否认耶稣，甚至咒诅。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在这个过程，可能他的心里面其实一定存有疙瘩，对不对？一定存有疙瘩，因为我们人有记忆。所以各位弟兄姐妹，你有记忆，心中会有一些疙瘩是很正常的。但是耶稣，你也发现耶稣很爱你，耶稣很爱彼得。他帮助彼得在这个过程的里面，怎么样子用这3次，耶稣在这里，我们一起来读来。他们吃完了早饭，耶稣对西门彼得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彼得说：“主啊，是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对他说：“你喂养我的小羊。”耶稣第2次又对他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吗？”彼得说：“主啊，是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说：“你牧养我的羊。”
第3次对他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吗？彼得因为耶稣第3次对他说：你爱我吗？就忧愁对耶稣说：主啊，你是无所不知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说：你喂养我的羊。我们在这里不讨论这个羊、小羊喂养牧养的事情，但是我们可以从这里发现，耶稣很巧妙的，也很奇妙的，用这个3次的方式来帮助彼得面对他一次又一次的否定耶稣跟他的关系。但是在这里，耶稣跟他之间的这个奇妙的互动，所以非常的有趣的，就是说，我们有时候我们都会忘记我们自己。跟神之间，但是呢，你可以看到耶稣在这里希望帮助他的，就是把他过去的这个错误或者过去的这个负面的思考思想，耶稣要帮助他把他重新的调整过来。所以耶稣在这边用了这个爱。我们中文我们说我们爱，像我们男生我们说我们爱我们的车子，对不对？爱我们的房子，爱你的妻子，也爱麦当劳嘛，甚至有人爱手表啊，等等等等，什么都爱，对不对？但是希腊文里面，当他讲爱，他是很清楚，是表达出来不同的爱。所以呢，至少在希腊文里面有这4种爱，有亲人之间的爱，亲情，还有这个男女之间的爱，肉欲的爱。朋友之间的爱，还有一个叫阿嘎佩，就是神圣之爱，或者我们常常讲叫没有条件的爱。但是圣经里面出现的只有这2个部分，就是一个最后第3个叫 phileo， 跟最后一个叫做阿嘎佩。耶稣在这里跟彼得之间的对话就是这2个字。我用我自己的话来解读。耶稣问彼得说，第一次耶稣问彼得说，你阿嘎佩我吗？你对我是用神圣没有条件的爱来爱我吗？彼得回答耶稣说，耶稣，你是我的好朋友，你是我的 phileo。 第2次耶稣再问一次，说彼得，你用阿嘎佩神圣的爱没有条件的爱来爱我吗？彼得再一次回答说，耶稣，你是我的麻吉，你是我的好朋友，我 phileo。 第3次耶稣又问了，这次耶稣说，彼得，我真的是你的麻吉吗？我真的是你的 phileo 吗？耶稣降低了他的标准。为什么？因为他要帮助彼得调整他，改变他，恢复他。所以彼得可能那个时候也许他也回想起来了，他3次否认耶稣。所以耶稣问他说，我真的是你的麻吉，真的吗？所以他难过了，他忧伤了，他想起来了。所以他回答耶稣说，你知道你真的是我的麻吉，了解吗？如果说用很白话就是这样说。所以彼得3次回答都是 phileo， 都是你是我的好朋友，你是我的麻吉，你是我的碗贴。但是耶稣希望你能不能用没有条件的爱，没有任何无私的想法在你心中的爱来爱我。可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没有关系，我们属灵的生命是不断的在更新在改变的。可能我们现在只能够 phileo， 从我们过去早期，我们只是停留在那些肉欲的爱而已。但是我们慢慢我们会改变，会调整，我们对神的爱会被更新，会被改变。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一个新造的。所以爱有其中一个部分，就是圣经说，当我们爱那个看不见的神，怎么去表达你爱那位看不见的神？就是你爱弟兄姐妹的爱，来表达出来你对那位看不见神的爱有多深，有多少。所以其实在教会生活里面，或者我们一般在你人生，在你工作场合，甚至你回了你自己的家，或者你有时候在马路上走等等，那些其实就是在表达我们对神的爱有多少。因为看不见的神怎么样表达出，就是你对看得见的人
的爱的表达，来表现出来你对那位看不见神的敬畏跟爱。所以很多时候其实我们都一样，我们都是软弱的，我们都非常软弱，我们很需要神的恩典，我们所有的一切也都是神的恩典临在我们的身上，所以我们能爱，因为神先爱了我们。阿们。所以耶稣在这个地方，第一个地方提醒我们，告诉我们他顾念我们，他看顾我们，他供应我们。第二件事情，这里提醒到我们一件事情，神的爱他会因着我们在不同的条件，如果不是神的恩典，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只有神的恩典，有哪一个人可以称他叫义人，叫完全？这世上没有完全，我们所行的义，在上帝的眼中像一件破掉的衣裳，根本算不了什么。但是上帝却这样的爱我们，这样宝贵我们，拣选我们成为他君尊的祭司，圣洁的国度，属神的子民，让我们可以来宣扬那位召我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所以弟兄姐妹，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再一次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对神的爱，对教会的爱，谢谢我们彼此对彼此的这个关心、祝福、关爱。我真的很感谢每一位弟兄姐妹，最近因为这个辗转过程蛮长的，但是我很简短的讲一下因为有人转介一位姐妹请我关心她，她想要认识耶稣，但是因为我发现因为她是一个姐妹，所以我不方便，我就有一天我就跟珍怡讲，我说珍怡我介绍你认识一个姐妹哈，然后你可以帮助我关心她。感谢主，她从那天开始，而且那时候疫情已经开始，5月之后的事情。所以呢，他就说好，没有问题，我关心他，他就慢慢的关心，等等，一步一步，好像几乎每个礼拜见面哈，而且很奇妙，感谢主，可能他现在也在看我们的线上的直播，他就去到珍怡的公司，我也去过一次，跟他们一起见面谈话，他也很敞开，也很乐意很多问题他都会发问，感谢神，珍怡也这样慢慢的帮助他，带领他。上礼拜他说他要受洗了，阿们，哈利路亚，拍掌吧，耶稣。所以我们也需要我们大家每一位，我们愿意在我们能力许可，在我们范围能做的部分，当我们去牧养，不管是牧养小羊，不管是牧养喂养，没有关系，但是我们一起在主里面，我们要真的求神帮助我们。虽然我们教会现阶段看起来比较年长，但是我有一个态度跟一个思考，我也一直在向上帝祷告，上帝让我们在现阶段把我们该做的事情都做好。神的祝福，神的带领，神的改变，一气就来的。好，你挡都挡不住。但是如果我们现在没做好，你一直想我没有的东西，那是没有意义的。所以各位弟兄姐妹，我们在基督徒的生活里面，其实我们基督徒生活，包括你在教会跟你没有在教会的时候，都叫做基督徒生活，对不对？还是你来教会才叫基督徒生活？不是嘛？好，你回家，你等会离开教会，你还是在过基督徒生活啊，对不对？所以了，不是只有来教会才这样，你离开教会更是如此。所以上帝耶稣在这里最后一段话告诉彼得，就说你年少的时候束上带子，随意往来。其实这是多快活的事情啊，对不对？我们大家都年轻过，对不对？10几20岁的时候，哇，想做什么就做什么，甚至我们常常听到人家，哇，那个时候熬夜3天都没事，有没有？好，熬夜3个晚上都没事，对不对？第二天仍然上学，好，一个晚上打电动，打一个晚上，第二天仍然去学校，好，去补眠，是吗？对，但是你看，这个就是彼得，就是类似这样嘛。你把它白话一点，不是这样吗？就随意往来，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但是到年老的时候，你要伸出手来，别人把你束上，带你到不愿意的地方去的地方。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生命是为了荣耀神而活的。
我们没有人期待，我也不希望我会遇到这样的事，我不希望，我绝对不希望。我希望安稳的90岁的时候躺在床上被主接回去，我希望我是这样。但是如果上帝在我们生命要我们这样来荣耀他，所以这里说耶稣说这话是指的彼得要怎样使荣耀神，一起说荣耀神。所以耶稣对他说，你跟从我吧。我们之前也讲过一次，你跟从我，跟从他。耶稣说来跟从我，对不对？我们来跟从耶稣，我们不喜欢的，我们不要的，但是感谢神，我们重点是我们第一个我们要荣耀神，第二个我们要来跟从耶稣。所以我们的生命里面就是这样，你所有做什么，你做什么都好。我常跟很多人讲，你做什么，但是这2件事情是我们需要做，第一个荣耀神，第二个跟从神。能够荣耀神，能够跟从神。好，所以守好你现在的本分，然后带着盼望，带着渴慕。我愿神祝福我们。好，我很快讲一个见证。康熙牧师帮他理发的这个理发师，在很年轻的时候，有一天康熙牧师问他说：“你有什么梦想吗？”他说：“我有一个梦想，我想要做 T 恤，做很多 T 恤等等的。”好，康熙牧师说：“你就去做啊，你就去做啊。”然后长话短说，因为已经过太多年了，这个姐妹她就开始，她现在在新加坡拥有很多店面，就专门卖 T 恤、卖年轻人的配件等等。她还当选这个新加坡的杰出女青年、女企业家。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安分守在这个位置，不是叫你永远不要改变，不是，是我们做好该做的。但是我们要期待上帝提升我们，一起说：上帝要提升我。上帝要让我们居首不作尾，在上不在下。我祝福国存哥可以有自己的品牌，阿们。祝福我的弟兄，你要升上部长，你可以开自己的公司，等等等等的。我们的教会不会永远在这里，我们会被提升，我们会被祝福，但是我们不能够现在没有做好我们该做的。我们还有一些部分还很缺乏，还不完美，还不完全，但是我们会尽力，求神带领我们的教会。所以，但是你看彼得就是这样，彼得又犯了这个例子，你看到没有？他马上他就去看约翰，我会这样死，那约翰会怎么死？请问一下，他马上就问这个问题，你有没有发现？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不要跟别人比较。如果上帝要他活100岁，他活100岁；如果上帝要一个人50岁为他殉道，那他就50岁为主殉道。但是感谢神，那都是什么样？荣耀神跟从神。阿们。所以耶稣最后一句话说：“与你何干？跟你有什么代？是不是安呢？闽南话是不是讲？跟你有什么关系？你来跟从主吧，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来跟从主吧。这个早餐很有意思。”从缺乏，从没有到吃饱饭，到彼得一个人经历了耶稣。而且你如果注意看哦，耶稣跟彼得讲话的时候，约翰在哪里？约翰就在后面听哦，他是跟在他们后面，所以约翰都有听到。所以我们很需要这样子的一个好的环境，回到家的环境，是能够安全的环境。不会害怕，不会担心，我们能够放心看到他，我都能够安心放心把我自己交托。我这个礼拜听到一个宣教士，他已经来台湾52年，他预备可能很快要回到因为他年纪也大了，预备要回到他的自己的国家。他说如果再回到早一点，你知道吗？他被呼召来服侍中国人，很有趣。他生病住院，他躺在病床上的时候，有一个护士，他从来没见过，到现在他都不知道那个人是谁，搞不好是天使，我个人觉得是天使。那个护士就推门进来，就跟他问了一句话，他说：“你有没有想过你要去中国服侍？”然后门又关又走了，就
也没等他回答，然后就这样子，到今天他都不知道那个人是谁。52年，他说就因为这句话带领他面对许许多多，甚至说如果让我重新选择，甚至他服侍的单位、配合的单位、同工单位有很多，他说如果让我选择，我可能会放弃，因为我被骗过，我被害过。就像保罗遇到假弟兄的危险，有没有？这个宣教士他也一样，他说如果可能我会选择我放弃，但是我这么多年来，只因为那个人那一句话进到我房间，而且没等我回答，但是他就因为那一句话，他把他的生命这样摆上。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不是强调，我也不是要告诉大家苦难神学，叫我们会有很苦，不，我也不希望受苦，我绝对不希望受苦。但是受苦是我们的兵器，是我们带在身上的兵器。你兵器可以不用，对不对？你带刀带枪不是每天都要拿出来 bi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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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不是。但是你有一个兵器，就是受苦的兵器，不怕。所以求神帮助我们，保守我们的教会在这个疫情重新恢复、重新更正，而且在今年也很快，今天10月31号，最后2个月了，很快要过去了，要有新的一个年份来到，新的一个调整改变，大家很多人也都慢慢的打了疫苗等等。所以我相信可能会有一些改变，生活上的改变，很多的调整改变。那教会的生活可能也会有一些更正更新，但是唯一不变的就是荣耀神，一起说荣耀神。第二个，跟从主，让我们可以走到生命最后的阶段。阿们。我们一起来祷告。